一整排的屋顶全都被吹走，可见强风的破坏力之大，居民都吓坏了。就出来就很大风，然后我们就觉得哇很大风哦，就以为是春风，还想拍下照，然后开始发觉不对劲，因为阿鲁米尼就一片片上，在这边突然间看到整个飞走，我们就全部躲进厕所里面，真的是损失，但是生命上跟受伤，我们真的是整家人都没有事情。驚啊，攬住兩個天啦，睇住一風景，嗰啲夜晚吹住就好驚，我真係好驚。当时就要过农历年，家园却是残破不堪，路的两旁本应该是大红灯笼高高挂，现在只见新板卡在电缆上，摇摇欲坠。晚上过新年不能过，整个人不安宁。快过去了的。OK， 谢谢，感恩你们。四大不调的话，真的不是我们能够控制到的。非常感恩志工们也都出来抗灾。志工是挨家挨户把爱送进门，安定人心，一同走过这一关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马来西亚综合报道。